出来了，让我们欢迎金曲歌王傅凯哥，谢谢。大鹏湾的朋友，尖叫声在哪里？再来，我跟林颖合唱的这一首，也是上个礼拜500大哥的成名曲《爱情还是不会》，大家一起唱哦。你有啉水无？怎对你讲出心内话？讲我每日较想骂你一个，心情亲像春天的风在吹，只好写着一张爱情的寒湿杯。要怎才会完整来表达我的爱？春天的风在吹，只好写着一张爱情的寒湿杯。要怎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可爱，你的风采，予我对落你无边的情海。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可爱，你的风采，予我坠入你无边的情海，无边的情海。唱吧，让我们听到你的声音哦。为怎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温柔，你的可爱，你的风采，予我坠入你无边的情海。来哦。才会完全来表达我的爱。你的可爱，你的风采，予我坠入你无边的情海。要安怎对你讲出心内话？怎对你讲出心内话？再用最热情的尖叫声及掌声，谢谢林颖。谢谢林颖，最漂亮的林颖，谢谢你辛苦了。哎呀，敢有欢喜着？谢谢啦。哎，不愧是我们的那个全台湾最厉害的师奶杀手啦！谢谢。好开心，很开心，对不对？来，赶快跟我们现场，因为他们其实非常早就到了，对不对？是的。跟我们的广大的歌迷朋友们打声招呼。哇，谢谢首先谢谢我的粉丝，还有以及我们现场所有大鹏湾的朋友，大家好，我是许富凯。没错，哎，安娜，唱最后一个，别做大的呢。哎，你完全值得这个压轴，对不？
你看，哇塞，嘿，安娜，刚刚我们那个主办那个姐姐说你压轴，我说哈，上个礼拜是500大哥，那我就250好了。无啦，一样厉害啦，唱歌赶快好听对不？谢谢啦，谢谢。哇塞，你看，好啦，上好听啦。啊，感谢啦，感谢啦。好啦，带转去啦，好不好？你怎么对送下？杨是有跟我牵扯。你魅力真的很强没有啦，谢谢大家。哎，上次来屏东大概是什么时阵啊？我定定来啊。定来。因为我爸爸、我妈妈就是屏东李港的人。哎呦，你好，安尼甲你问，定去屏东的倒位？潮州去吃红豆饼、小林冰。来笔记起来。然后东港就是尾鱼嘛。嘿。啊，华侨市场那边有好多好吃的东西。哇。香格伦呐，对，香格伦。哎呦，完蛋了，以后他们都会到那里去等你哦。来。哎，富凯，明天我们就去吧。哎呦，真欢喜。好啦，富凯最近在无用啥哈，甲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哦。嘿。其实就不务正业。哎，无安尼讲啦。没有啦，因为还是在准备我的新专辑。对。哦。然后今年年底跟明年的年初都有很重要的工作跟活动会跟大家见面。对。太棒了，期不期待？对。哎呦，好可爱哟！对。好的，哇塞，因为好啦，真的好热情哦。你知道他们很像一种，就是那种什么？我很像鸟妈妈，然后他们是鸟小孩，然后就是你拿食物，他们就会叫。就，可以，他们这哇塞，那个热情保留到很可爱啊，对啊。希望大家今天天气还是有点炎热，请大家还是要多喝水，保足那个水分，好不好？补足。好的，好啦，既然是为压轴，我待会就也不耽误你太多的时间。好，接下来要带来什么好听的？带来一首很可爱的歌，我希望大家跟我比这个动作，一起比爱心好不好？全场一起。我们屏东大鹏湾的大朋友小朋友，大家一起比爱心哦。对，带来这一首《咪就配》，谢谢。好，我下吹了。谢谢来，左手边的朋友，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来。阵阵风吹啊吹来，南无啊寒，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加他啥？今夜的天气，你一定知影。痴情人思无的心情，又无是三更半暝的暗暝，就抓一下无？充满着有你的空气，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谢谢，爱你的心袂停止。谢谢啦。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蕉被，为你化作冬天的彼白花。谢谢。惊你受风吹，惊你冷冷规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蕉被，日日夜夜为你来将入花。谢谢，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你是我最爱的宝贝。来哦，我拢无听到你的声呢，你是我最爱的，给自己的掌声加尖叫声，谢谢。三更半暝的暗暝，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爱你的心袂停止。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蕉被，为你化作冬天的彼白花，惊
受风吹，行你冷冷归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火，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你是我最爱的宝贝。再一次哦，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为你化作冬天的稀白花，惊你受风吹，惊你冷冷归暝，因为你是我的一切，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火，一份爱的代价，爱你今生今世。最后一次，你是我最爱的宝贝。谢谢。我们比久一点，让我们的摄影大哥拍一下好不好？所有人的双手举一下哦，你们会入镜哦。好，谢谢。谢谢啦，谢谢啦，谢谢。哦，你的拿好比我更加大吼。好，接下来呢，接下来我要唱的这一首歌，其实呢，拢家摆伫上尾后壁。毋过你今仔日呢，我想拢家摆伫第二首来唱看卖啊。倒来这首《今夜搁再想你》，谢谢。足久无唱啊。在想你，一切亲像在梦中。双手借我。你离开已经几多年，今夜搁在想你，凄凉的暗暝梦不大是悲。为何来离开？今夜想着心伤悲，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过去了眼泪，今夜搁再想你。几多年，今夜搁在想你，离别声音引我心去迷。无言的无论伫叨位，我会永远思念你。虽然我明知影你甲我已无缘，过去啦。想你，大伙的尖叫声在哪里？已离开，已经几多年，今夜。搁再
想你，一切亲像在梦中。你离开已经几多年，今夜无再想你。凄凉的红暝，望有大失眠。无缘的为何来离开？今夜想着心伤悲。想当初你甲我甜蜜的情意，欢迎唱啊！过去啊！谢谢。好。啊？你好像在叫你老公的感觉。对啊，跟你一样都很帅，对不对？今天真的非常的开心，来到了大鹏湾。恁去食物件未？是按东港人夜夜唱一下无？看下大鹏湾的朋友。来台北的朋友。台中的朋友，其他没举手的是台南、高雄，哪里？离港、嘉义，好，全台湾所有的那个县市的人都聚集在一起了哈。好，前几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打乱了很多人的那个步调跟生活。那接下来呢，我要唱的这一首歌，我希望呢。就可以随风而逝，把那个疫情赶快带走。再来继续棒红吹，谢谢。感情亲像风吹的飞，飞远无。在吹，冷冷的风来讲情话，假情假意，请你收回。一阵雨，一阵风，风吹人甲淡糊糊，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风吹过。风吹飞，行你陪，走无人来陪。旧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我的饮酒一杯，藏在心肝底。望你飞，你紧飞，天边海角无地找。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然后谢谢我北中南的粉丝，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然后谢谢在场所有的朋友，再次给自己掌声尖叫声，谢谢。感情亲像风吹的飞，飞远无地找。冷冷的风来讲情话，假情假意，请你收回。一阵雨，一阵风，风吹人甲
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风吹过，风吹过，行你陪走，无人来陪。旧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我的饮酒一杯，放在心肝底。放你飞，你饮杯，天边海角无地找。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放你飞，放风吹，放你飞去无后悔。我的想你永远藏在心肝底。放你飞，你饮杯，天边海角无地找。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啊，我声搁吹落一摆好谢谢。同为阿嬷传大汉，我真的觉得你非常厉害。从这个台语小天王，对不对？到现在已经变成了金曲歌王。细汉若是讲认真拍基础嘛，将来才有好前途，对不？哎，我们给我们木木的主持人热情的掌声，一讲了够好的啦，讲真正。我细声甲大家讲一下。安那？我桃园大溪，吼，不是我还袂讲煞。好，你讲。我桃园演讲哦。演讲。演讲第一名呢。演讲，我说演讲哦。拜拜。你走。因为伊讲台语，我觉得很就按人步，你知影无？嘿啊，我觉得真正就厉害，就厉害。你23岁尔嘛？系啊。哎呦，台语讲了够好。你不是18岁？谢谢。好。你16岁。哎呦，笑咖嘞！好啦，跟大家讲，身为这个我们今天的压轴哈，是，个身为我们这个屏东人呐，师奶杀手啦，哇，这么多的头衔，请问大家吼，今日唱安尼够唔够？无够对无？搁想要听无？安尼哦，舞台看样子要交还给你了。没问题。安尼，给你主持剩下的。好，接下来换我。好。今天呢，可以来到这边大同湾。首先，我们谢谢我们处长，还有我们凤凰国际的所有工作人员，给他们热情的掌声加尖叫声。好，接下来呢，我要唱的这一首歌很特别，因为它是一个别的国家的语言的歌。哦。对，我希望大家跟我比4个动作，很简单，很简单，很简单。我这边做一个示范的人。对，如果你们觉得自己是年轻人的朋友，你就跟我们比这个动作。来，第一个动作，全场一起哦 ，Y， 麦当劳 ，M，C，OK， A， 好可爱哦。再一次哦 ，Y，M，C，A， 好，再来这一首 ，YMCA， 谢谢。再一次哈。来，我看你们哦 ，Y M C A， 好，很好，待会就要这样子。立ち上がれよやめ今飛び出そうぜやめもう悩むことはないんだからやめほら見えるだろうやめ君の行く先にやめ楽しめることがあるんだから準備好了
YMCA 憂鬱など吹き飛ばして君も元気出せよそうそう YMCA みんなの下に YMCA 若いうちはやりたいこと何でもできるのさやめ聞こえているかいやめ俺の言うことがやめプライドを捨ててすぐに行こうぜやめ夢があるならばやめ戸惑うことなどやめないはずじゃないか俺と行こう你们双手举高一下啊！素晴らしい 憂鬱など吹き飛ばして君も元気出せよそうそう哇很大声哦若いうちはやりたいこと何でもできるのさやめ先週の日々がやめ二度と来ないからやめ思い出になると思わないかやめほら両手あげてやめ足踏み鳴らしてやめ今思うことがあって行こう準备好了吗？把你们双手举高，素晴らしい！再大声一点！憂鬱など吹き飛ばして君も元気出せよそうそう YMCA 若いうちはやりたいこと何でもできるのさ当我喊 Y 的时候 Y M C A Y M C A Y I do One, two, three, four YMCA YMCA 憂鬱など吹き飛ばして君も元気出せよそうさ